你那个员工直接开除算了吧，像个大爷一样。怎么啦？最近豆豆师傅走了，小黄的工作量变大，但工资还是和以前一样，他心里应该有很多怨言。我现在要去外面抢救一个车，等晚上再和小黄聊一聊。应该就是前面那个车，开着开着就熄火了是吧？是啊，开着开着就熄火了。听这个声音像是没有气缸压力。凸轮轴不会动，肯定是正时皮带断了。这里太热了，先拖回去慢慢修。回到修理厂，让小黄一起干活。这个要把发动机拆下来，你去准备工具，然后拆一下啊。车主说想看看是哪里坏了，要修多少钱。我先把他们安排到办公室吹空调。小黄一个人就把上面全部拆掉了。我们2个人一起拆的话，要不了1个小时，发动机就掉下来了。放一下去。外面又来了一个车，我得去看看。你们那个搭电线可以借给我用一下吗？原来是他朋友的车子没电了，想借我们的线去搭电，但是我们的电线太短了，他用不了。我把这个搭电宝借给你吧，这个搭电宝又可以充气又可以搭电，你要借走的话，你就给200块钱押金吧。那你去帮我搭一下。我去搭的话要50块钱。车主考虑了一下，最后直接买了一个。我现在教他使用一遍，因为他想着有一个的话，以后自己用的话也方便。现在呀，人工成本很高，偶尔找别人外出搭电都是50块钱起步，外出补胎的话更贵，所以自己有一个搭电宝，1年用个几次就回本了。像这个 V6 的发动机也可以打，没有电瓶也可以打。那我就走啦，谢谢啊，还记得半年充一次电啊。粉丝们如果有需要的话，也可以在我视频下方看看。小黄还在等我，因为这个落发动机需要2个人配合才行，主要是看看里面有没有什么电线水管忘记拆了啥的，小心一点啊。先把这个壳子拆掉，看看皮带怎么样。确实是皮带断了。给你们也看一下吧，它是怎么断的。车主从来没有换过，寿命已经到终点了。大多数的发动机皮带断了都会顶气门，这个发动机肯定也是一样。这个气缸盖抬下来就能看到气门了。排气门全部都是打开的，这是不正常的。把凸轮轴拆掉，盒子上做一个记号。把顶筒拿出来，把气门弹簧敲掉。把气门取出来，这个是排气门，关了，气门已经全部拆下来了。这个进气门看起来还好，排气门全部都变形了。活塞连杆检查过了，没啥问题。最后就是叫车主来看看，给车主报一个价格。这几天你再辛苦一点吧，过几天我再招一个人过来。终于给他说了，我还挺不好意思的。你自己看一眼，你们卖的是什么东西？你们老板呢？把你们老板叫出来，今天不把问题给我解决，就把钱退给我。那你稍等一下，小兰怎么办啊？那个人要退钱。
咋回事？退什么钱啊？他说这个大电宝是在你视频下方买的，买回去打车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怎么会这样？如果是坏了的话，可以退款的。好的坏的，我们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就这个车吧，这个车电瓶都没有，试试看能不能打着。没问题啊，一拔就能打着了。你们看，大电宝拿掉也不会熄火。再试试看打气泵是不是好的。这个轮胎已经没气了，把气嘴接上，然后把气压设置到2.1。气压打满了，打气泵也没有问题啊。师傅，这个大电宝是好的呀，我都帮你测试过了。你这个破面包车肯定打得着呀，我那个车是进口的，2.5排量的。不影响啊，就算是3.0的排量，这个也能打着。你的车在哪里啊？我和你一起去看看。那就去看一下吧。这个就是我的车，你看一点反应都没有，马达只会哒哒的响。你把机盖打开吧，我看看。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负极，再启动一下，还是一样的。按一下喇叭，开一下大灯。电压很足，12.7伏。师傅，你真的冤枉我了，不是我这个大电宝的问题，是你这个车子坏了，你这个车的马达有问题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现在给你把车子拖回去，然后把马达给你换一个新的。那也行吧。先把电源断掉，然后把车顶起来拆马达。我来吧。旧的马达拆下来了，试一下这个马达有没有反应。这个马达只会哒哒哒的响。再来试一下新的这个。新的这个马力很大，现在把新的装上去，把电瓶装头装回去。来启动试一下。再来一遍，怎么样？我说的对吧？我的大电宝没有问题。没问题，我也要退掉。为什么呀？我车都修好了，我还要这个大电宝干嘛？万一下次又没电了怎么办？而且这个还可以给轮胎充气啊，电瓶车、自行车都可以充。你说的也对，那我就不退了。我今天换的这个马达多少钱？你就给420块钱吧，反正也是粉丝。好的，拜拜。粉丝们，如果有需要这款应急大电宝的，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。启动，我开一圈试一下。它这个车不好启动，等一下你就把这个火放到进气管这里。好的。小调，你站远一点，它这个车没有刹车。开离合，往前硬挡，慢慢放离合器。确实没有刹车，都已经踩到底了，车还是要往前走。小兰，怎么了？一点刹车都没有，先检查一下刹车油。刹车油只有一点点了，看一下哪里漏油。有2个在漏油，一个是这个，一个是那边一个。你看，这些漏的都是刹车油。那我们把漏油的轮子拆下来吧。先用卧式千斤顶把车顶起来，然后再放上安全凳，把半轴拆掉。这个跟货车的半轴是一样的，这颗大螺丝不是很紧，用螺丝刀就能拆掉。小雕师傅第一次拆这种轮胎，他肯定很好奇这里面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水。刚才拆这个油封的时候，里面好多水都流出来了。我也不知道里面的水是从哪里来的，先拆开看看吧。这边这个刹车分泵生锈了，走，去把前面一个也拆下来。前面的刹车片薄了，需要换掉，分泵也不会动了。哎，小兰，你们怎么来这里修车了？这个是我亲戚的车，过来帮帮忙。你怎么也来这里了？我就住在这里，那你修吧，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你后面轮胎没气了。真的没气了。你这个轮胎已经磨损了，再继续开的话，轮胎就要报废了。那怎么办？我现在有事着急啊。要不我先给你打点气，有时间了你再补。我这个车里有一个无线打气泵，它还可以给汽车搭电。我先把气压设置到2.1，它默认的是2.5，然后接上气嘴，按这个开始打气，
压力到2.1公斤后会自动停止，气压已经打满了。这个轮胎漏气比较慢，有空的时候就开去补一下吧。你这个打气坝是充电的吗？对呀，又可以搭电又可以充气，电瓶车、篮球、自行车都可以用。这么小的东西还可以搭电，我有点不信。你把机盖打开，我给你测试一下。现在你的电瓶桩头已经全部插了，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负极。这样也能打着吗？当然能打着了。这个东西确实是个硬货，我觉得很实用，我也想买一个。你可以去我视频下方购买，我要去干活了。小兰，你来看一下这个怎么修？好的，我来看一下。泵泵和刹车片都换掉吧，要不我来拆，你去买配件吧。可以啊，那你小心一点。先把脏东西清理干净，然后把弹簧撬掉，把刹车片拆下来，然后把风泵拆掉。现在抽点柴油出来，把轴承洗一下，擦一下。吸到嘴里面去了。这个轴承拆不下来，只能在上面清洗。小兰，我回来了。你去装那边一个，我装这边这个。这个新的刹车片比旧的厚多了。换上新的刹车片，这个调节螺丝就要扭到底。弹簧钩上，刹车片就装好了。然后把轴承抹上黄油，你们没有看错，这个蓝色的就是黄油。然后放在轮毂里面，把油封敲进去，然后再把轮胎装上。好了，进了。外面还有一个轴承。你们可能会问我为什么连铲车也会修？其实我刚开始学修车的时候是修货车的，这个铲车的轮毂和货车的轮毂其实是一样的，所以今天就来给亲戚帮个忙。然后把油封装上，再装半轴，把螺丝打紧，把刹车油加满，放空气，踩住，这个没有空气了。每一个轮子都要放一遍，然后把车放下来测试刹车。现在刹车是有了，但是开起来还是很颠，只能慢慢的开。哎呦，好了，可以了，收拾工具回家吧。小兰，我们以后能不能不修这种车？为什么呀？这种车一点档次都没有，要是被我同学知道了，他们会嘲笑我。我的同学他们都是修奔驰、宝马的。那这些车谁修啊？难道只有那些老爷爷修吗？小刁，这个宝马车是谁的呀？不知道，我来的时候就已经停在这里了。那应该是来找我们修车的，看看他有没有留电话。小兰，你看这里有张纸条，看看写的是什么。小兰，你好，这个宝马车是我的，我是拖过来的。我最近要出海打鱼，海上没有信号，不能接打电话。你帮我修好，我下个星期来开。小刁，宝马车你有没有修过？没有，我只会修比亚迪。我也没修过，应该都一样的吧？发动。听声音好像是没有气缸压力，用专业的工具测量一下，把它塞进去扭紧，发动。这个是1缸，只有一点点压力，发动。这个是2缸，一点压力都没有，发动。这个是3缸，也是没有压力。刚刚测量了3个气缸都没有压力，这个发动机需要大修。车主留了一个电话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车主有可能已经出海打鱼去了。那我们先给他修吧，人家都开得起宝马，肯定不会少我们的钱。这里面装的是空调滤网。现在我把空调浮力氧放掉。好热啊，我去换个衣服。空调管道拆掉之后要把它堵住，防止灰尘进入。现在上面拆的已经差不多了，开始拆下面。往后拉。哎呀，慢点慢点，我从来没有拆过这么长的排气管。把转向柱螺丝松掉。现在
在螺丝已经全部拆完了，发动机可以掉下来了。升，往上升。小梁过来帮我看一下我的车。稍等一下，我把发动机掉下来再给你看。小雕，慢点顶，升。好，往上升吧。老板，你的车怎么了？我这个车有时候油门松掉会熄火，而且这个发动机还亮故障灯呢。这种问题我要先用电脑检测一下。你这个电脑那么小，能检测出来吗？试试不就知道啦。插在车上，它就会自动连接手机，然后点击快速检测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进气系统泄漏。老板，你这个一时半会修不好，我今天有点忙，那边还要开发动机。没关系，等我改天过来再修。你能不能把我那个故障灯消掉了？这个没有问题啊，用手机就可以清除。点清除故障码，故障码已被清除，故障灯也消失了。你这个万事宝好厉害呀，我也想买一个，以后我自己就可以清除故障码了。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家人们也可以去看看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购买。拜拜，不好意思啊，下次空了再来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它这个链条很松，很有可能是跳齿了。你们看，转起来很轻松，说明一点压力都没有。现在我把正时拆掉，重新对一下，如果有压力了，就说明是正时的问题。用专用工具把飞轮锁死，把链条的张紧器松掉。小弟，你帮我并一下，我把链轮松掉。把专用工具卡上，这一根是卡排气凸轮轴的。你们看，这2个点就是固定凸轮轴信号齿的。位置卡好之后，用螺丝固定死。现在就可以把张紧器和链轮的螺丝锁紧了。链轮的螺丝是20牛米加180度，张紧器的螺丝是65牛米。现在所有的正时记号全部都已经对上了。现在把这个盖子装上，再用气缸压力表测量一下。小雕，你去启动一下。哎，有压力了吗？有4个压力。再测量一下2缸。小雕，再来。这个还是没有压力，一点都没有。3缸再来，3缸也没有。它这个可能是气门顶掉了，我先给它把缸盖拆掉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气门好像顶掉了，把它抬下来吧，慢点，把它翻过来。哪个排气门都顶掉了。再看一下活塞，大概就是这种情况。它这个发动机的配件比较昂贵，修下来可能要1万块钱。现在只能等车主从海上打鱼回来，问他要不要修。其实这个宝马的发动机也挺好修的，以后大家有奔驰、宝马的也可以开过来，我给你们修。小雕，坦克300出事了，我现在要把它开回来。那个车不是租出去了吗？对啊，租车店老板说现在坏了，让我去把它开回来修一下。那你赶紧去吧，店里交给我了。有事给我打电话。师傅再见。老板，我这个车哪里坏了？有一个租客，他开你这个车去越野，他说你这个车就是坏的。啊，怎么可能？我之前也开去越野的，没有问题啊。这种情况我也没办法退他押金，要不你先开回去检查一下吧。好吧，只能算我倒霉。小兰，这个车哪里坏了呀？老板说4区坏了，我们把车顶起来检查一下吧。现在4个轮胎都离地了，我上去开车，你帮我看一下哪个轮胎不转。好的，我站远一点看。先踩刹车，启动发动机，挂前进档，中调刹车，踩油门。后面转了，前面不转。那我现在把4区打开，这个就是4区开关，还是一样的，前面不转，后面转。你看一下传动轴。好的，你等一下。踩油门。传动轴会转。真的吗？我来看一下。这个传动轴确实会转。小兰，你这个鞋子怎么回事呀？一直干净，一直脏的。早上出门着急，忘记了，只洗了1只鞋子。你用什么洗的呀？这么干净？我用这个神奇泡泡洗的，去污能力非常强，特别好用。你看我的鞋子这么脏，能洗干净吗？你试一下吧。用刷子刷一下。泡泡变黄了，脏东西已经刷掉了。然后再用纸巾擦一下。哇，这效果还不错，挺干净的。
我这鞋现在看起来舒服多了。是的，这个不光可以洗鞋，还可以洗家里面的沙发，还有汽车的内饰，还有油烟机都可以洗。你这个东西在哪里买的呀？多少钱一瓶啊？这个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那我现在就去买。我先把这一只也刷一下。那我去修车了。好。小兰，这个车要怎么修？小雕，你看，传动轴会转，轮胎不会转，肯定就是差速器里面有东西坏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拿工具，那我们就开始拆吧。把传动轴螺丝拆掉，差速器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慢点放，小姐你要注意你的手啊！放，好，放在木板上拉出去。终于拆下来了。上一次拆这个差速器是在举升机上面拆，稍微轻松一点。这一次在地下拆有点使不上劲。现在我就把它分解开来看一下是哪里坏了。慢点。把壳子撬开，这样看起来是好的呀，齿轮都没有坏。小雕，把传动轴装上试一下。好，进了。现在再转一下。右边会转，左边不会转。小雕，把它抱住，别让它转。现在两边都不会转了。它这个是差速锁，先用电瓶给它锁上，把插头插上。现在差速器锁死了，再来试一下。这次转不动了，但是这边还是没有反应。你们看，我转这个差速器都不会动，问题很有可能出在这里。我现在就把它拆掉看看。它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它这个就像变速箱挂档的一样，看上去也是好的。现在我直接把这个电机接电瓶上面试一下，把电源接上，不会动，看来是这个小电机坏了。小兰，这个车问题怎么这么多呀？可能是之前撞车的时候短路，把电机烧坏了。这个车我也打算卖掉了，因为最近交房租还差一点钱。那你打算卖多少钱啊？上次二手车市场出了14万，明天我再开过去问问看他还要不要。小兰，你在这里干嘛嘞？你吓我一跳，这个后备箱打不开了，我在修车呢。生意不错嘛，去年应该没少赚吧？哪有，我们这里都是给粉丝修车，价格都比较低。你的房租要到期了，该交房租了。这么快啊？我记得还没到时间啊。房租都是要提前1个月交的。小兰，快点帮我看一下我的车。房租的事情要不晚上再说吧，这个车都冒烟了，不要着急。好的，我在办公室等你。你的车怎么冒这么大的烟？我也不知道，你看下面一直在滴血。我给你看看，这哪里是血啊？这应该是防冻液。膝盖打开，我给你看一下。你快过来看，你的血就是从这里漏下去的。那这个是哪里坏的呀？你先不用着急，我用万车宝电脑给你检查一下。漏水也可以用电脑检测吗？可以的呀，怎么不可以呀？主要是它好小哎。我这个是连接手机使用的，所以成本也很低，100多就能买到了。那这个要怎么使用呢？这个很简单的，把它插在车上，一般的接口都在主驾驶下面，然后打开手机就可以连接了。这个下面还有很多功能，数据流、深度检测、蓄电池检测、性能测试、保养归零，然后点击快速检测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你看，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是散热系统故障。你这个车可能发动机也坏了。可是你明明检测出来是散热系统故障啊！你看这里，故障等级3级，需要立马停车。如果不停车继续开的话，发动机温度会很高，所以发动机会被烧坏。那我以后是不是看到故障灯亮了就不能开了？也不一定，有很多故障都是不影响行驶的。你可以去我视频下方买一个万车宝，把它插在车上，把故障提醒打开。汽车有故障的话，手机就会收到提醒。好吧，你先帮我看一下发动机有没有坏，我现在去买一下万车宝。我先给你把散热系统修好，再检查一下发动机有没有坏。你站远一点，我把水箱盖打开，加点水。站远一点。先加点防冻液，水都漏出来完了。现在发动，等水温上升，看看是不是风扇不会转。用万车宝在手机上也能查看水温，现在是40度，现在60度，现在90度，看看风扇有没有转。没有。现在100度了。小兰，快点熄火，这里又开始流水了。先别熄火，找个扳手敲一下风扇，有可能是风扇坏了。算了，
你看这个温度在持续下降，问题已经找到了，这个风扇必须得换一个，要不然开着开着下次还得换。那我的发动机有没有坏？这个要把风扇换掉之后，开出去试试车才知道。那好吧，我的车就先放在这里了，修好了给我打电话。好的。进来吧。小兰，忘记跟你说了，就是今年房租要涨1万5块钱。啊？怎么说涨房租就涨房租啊？去年让你签2年合同，你说只签1年，你要是签2年合同的话，就不会涨房租了。我也是担心它做不长久嘛。这个我也没办法，因为这一块的区域的房租都涨了。那房租可以稍微晚2天吗？因为我不知道要提前1个月交房租，所以钱也没有准备好。可以呀，但是要尽快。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